《南歌子》宋·苏轼。待酒冲山雨，何依睡晚晴？不知钟鼓报天明，梦里许然蝴蝶一身轻。老去才都尽，归来计未成，求田问舍笑豪英。自爱湖边沙路免泥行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山中下雨，我冒雨去喝酒，傍晚天气晴好，我便合衣而睡，不知道报时的钟鼓几时响起。酣睡梦中，我如蝴蝶一样欢乐畅快，人老财尽，还无法实现归隐的志向。我经营家产，惹得人们笑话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我只是想在湖边无泥的地方悠闲散步而已。